有一个学长，他平常就是非常的安静，非常的乖，就刚刚讲那种菜鸟医师，然后就坐在那边唯唯诺诺那一种。那天喝醉大爆发，马上就第一句就开始哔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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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哔，然后你祖宗十八代哔哔哔哔哔，然后就整串开始骂。因为他那个学长还蛮委屈，他就是以前就是我们那个住院医师，第一年叫 R1， 第二年叫 R2， 他是 R0， 还有 R-1。什么叫 R0？ R-1 就是因为以前有些科热门科，比如说像可能耳鼻喉科、皮肤科那种很热门科，你去了以后，你可能只要当四年住院医师，就是像学徒这样比较辛苦。那你如果是 R0， 就是多一年，就是5年，因为你第一年是零，然后 R-1就是你可能要当6年，比人家多做2年。然后他就很委屈，他就觉得说他整个每天被虐待，然后就开始三字经骂，然后让我们整个都吓到。都还好离那个长官桌很远，不然的话就带起就大掉了。可是喝酒有分好几种，一种是喝醉了很好玩，一种喝醉了点点都没得讲话。一种喝醉就变一个人，可恶啊！完全对，有我有碰过，现在有一个住院医师，然后平常一表人才哦，这样干干净净，然后也是很有礼貌这样子。然后呢，他喝醉了，然后整个就是大吃护理师啊，然后还有其他住院医女住院医师的豆腐，就一直搂着人家问人家说，哎，你要不要跟我一起回家？这样一直到处，然后别人拒绝，他还在正在去寻找下一个，很奴就对，超可怕的。有啊，酒喝的本性就出来了，对，真的很恐怖。我曾看过一些人，他们就是。喝完酒的时候，完全还就是跟不认识的人拉鸡，就是我上次我就看到一个朋友，他是个医生，然后我就本来这边聊聊天聊聊天，然后我和另外我跟从哥这样聊天聊天，转过来哇，他跟另外女生在拉鸡，他们那天晚上都没有聊天过。我还看过男生跟男生拉鸡的，有啊，男生喝嗨了，好朋友了，一个也留胡子，一个还吃了槟榔，哇。可是像我们在主持的啊，我也曾经遇过，就是上次那个亚太地区那个医生的忘年会啊，他们是就是一个韩就两个韩国人过来要跟我拍照，然后他们就很对方很故意，其实你知道他故意说，哎，还没拍好啦，然后另外一个男生手始终是搭在我的肩膀上面，他说，哎，还没拍了4-5次哦。结果到最后一次的时候，他就说好1、2、3，然后结果他的嘴巴就嘟过来。哦，下一个我从来其实主持过这么多的尾牙场，或者是所有的商业场，我从来没有遇过有人这么大胆，是会就是你嘴巴就过来要亲。那可能喝多了才会壮胆的，喝开就很可怕。我有一次喝开还举行拍卖大会，就是有一次喝开，然后就有一个学长已经整个都醉倒不省人事，然后大家就多多一堆人把他送到急诊去。然后躺在急诊那边的时候，本来正常就是帮他照顾一下，就不是那天大家太嗨了，然后我们就开始说，来，他单身还没结婚，谁对他有兴趣的，来喊价，最那个出价出最高可以帮他插尿管。然后后来就是因为大家才就是可能大家太害羞了，然后我们就后来就想说，哎，都没有人要出价，这人可能学长平常做人不太好，我们就说好吧，那现在改成报酬大会，这边有小号的尿管跟大号尿管，大号的2000，小号的500，谁要报酬的标大字的。那个喝醉差不会痛啊？已经整个懵掉了。瓜哥有一种润滑液，它是有加麻药的，对，可是你它其实就不会痛。他们一直跟我推荐这个。因为人的潜力无穷啊，早上醒来40几根尿管的。喝酒当然不要过量。我是看过那个，因为喝酒都会醉酒啊，而且醉酒的时候大家自己是没有意识的，而且在醉酒的那个人通常大家旁边人挡不住。哦，哎，不要不要，你就随便，我来我来那种。那我遇过那种急诊室的那个是，他那时候还不是主任，但是就是那个等于是在主任旁边在管事的。然后大家是刷拖到 KTV。然后就是那天大家一起在那边吃完饭之后去那边喝，我看到他们，我晚到，看到是就是点那个谁，是古巨基吗？有一首那个歌，就是很多歌串在一起的那个歌，对，谁接唱，轮到他唱完话我唱完他，只要唱错歌的就来，就半个公杯，半个公杯。怎么插尿管了、啊？那唱一轮就40几个都在那边尿管、啊，因为那歌有的歌很有些轮到很难。对对啊，然后唱错就半个公杯，然后有的人已经瘫在那里了。不是你们这样子会不会喝？待会挂没关系，都急诊了，挂我们立刻处理，很方便很方便。对啊，所以跟医师玩也蛮危险，他都已经侵入式的了。过两年输的，来，我帮您这个检查射护线。不过说真的，尾牙也快到旺季了嘛，哈。其实喝要适可而止，尤其刚喝成这样，你想，这个酒驾始终都有人在酒驾。对啊。喝成这样怎么开车？你连插尿管都不会痛，你怎么还要开车？所以撞得一塌糊涂，第二天自己就是。
有伤到别人生性命，也毁了自己的家庭。是的，所以喝酒也是适可而止啊。玩的当然他们抒发一下情绪是应该的嘛，但是也要互相照顾自己啦。对，尤其单身女孩子，你喝醉，男生喝醉就几个人啊，没办法弄。那女生很危险啊，你看对不对？会被人家吃豆腐被捡走了。男生顶多被擦尿吧，没事。但女生很难说，好不好？也对，对啊，所以好好保护自己，保护自己。谢谢。秋冬是过敏性鼻炎的好发季节，以中医的观点来看，过敏性鼻炎多是属于肺脾肾虚寒的体质，因此呢很容易在这种严寒的季节诱发。除了平时少吃冰品寒凉的食物之外呢，我们可以在烹调的时候多加一些辛温散寒的食材，比如说像姜、葱、蒜、香菜、八角、茴香、肉桂、孜然等等，这些辛温散寒的食物可以让身体暖和起来，改善过敏性鼻炎的症状。